区大水后，一个50多岁妇人人伫溪边失踪去，消防局今仔日早起10点左右发现遗体。中立宽东商场昨暗发生火灾，250平方公尺全部烧了，初步排除是人头放火，详细财损甲原因要着厘清。8月23第2波罢免行动，南投所传出有人参加村民大会爱当因仔，也有罢免志工互人威胁，民间呼吁政府赶紧介入调查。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初4重大新闻，我是麦尚莹。先来关心的是嘉义阿里山山区，因为落大水后，有一个50多岁妇人人伫溪边失踪去，消防局是利用空翕机来倒找，扩大搜救范围。今仔日早起10点左右，已经发现这个妇人人的遗体。消防人员整理救援的设备了后，赶到发生事故的所在，嘉义县阿里山乡的李家部落。初三下晡发现民众伫溪边失踪，接到民众的报案，消防局甲义消嘛成立一个20人的救援队在找人。8月3号，嘉义县消防局获报于阿里山乡李家村附近一名女性，年约54岁，疑似落水。消防人员透暝伫溪边来救援，但是山区落雨的天气，然后安全的问题，嘛增加救援的难度。初时早起，消防人员就配合空气机的设备，要来扩大救援的范围。今日早上4日。我们会同阿里山勘所以及我们义消同仁于河面上面做扩大搜寻，以及空拍机的空中搜索。搜救人员伫要10点的时阵，伫事故地点的水尾大约300公尺的石头棚内底，发现已经失去性命的妇人。目前搜救人员嘛要想办法，对溪水当中把大体搬出来，后续交予警方调查事发的经过，报请检察官来详查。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再来看这屏东山区嘛是同款落大水后，是造成高树乡新丰川淹水，规个道路拢是土埋，连民众这厝体内底嘛全部拢是。今仔日这庄仔内淹水总算是退去，居民是无用咧摒扫。礼拜5开始就下大雨啊，所以就水就慢慢就淹上来了，这样子。家里面有进一点水，但是就是还好不是土石流啦，所以家里面清理还蛮快的啊。主要就是外面就都是这个泥浆水哈，从山上这样子流下来。因为整个那个185县道就是有点砂石淤积，然后还没有完全清理好，要么就是走旧马路回来，又或者是从宝莲禅寺对面那边有小路可以过来。对，然后其实各地都还是重工具还在帮忙清淤当中。去年更严重，包括我自己的住家，整个庭院满满的都是。好，咱会使看到这住伫个山脚的居民呢，今仔日是趁这天气较无好，就赶紧出来摒扫，甲这店道甲厝内的土埋全部拢赶紧甲清清咧。另外，新丰川对外主要道路185这个县道呢，是有怪兽甲山鸟也出动来清土石，目前敢若开放高一边的车道会当通行。来看连续过来讲，这大水后是落无叶，伫花莲秀姑乱溪呢是规个安尼涨悬。有一个男性昨参加这个水上活动，煞掉伫沙洲的石头顶悬，加在是有顺利甲救起来。那气象署是讲，今仔日你是这个西南气流，虽然讲有较减弱，也毋过也是会落雨的。预计这雨就爱落到拜三，天气才会慢慢啊稳定。消防人员坐树林船驶过岔路的溪水，远远的所在有一个29岁查甫人吊伫咧溪中的大石头顶。本来伊是要参加飘飘河活动，却被吊伫咧小高乱溪沙洲。好在在救援成功，人救起来华顶，身体也无大碍。一名29岁男性从事飘飘河活动，在长虹桥上游约1公里处受困于大石头上，无法脱困。本局立即出动风兵、瑞穗、光复、寿丰并且协同海巡以及空勤一同前往救援。最近中南部地区大雨落未停，毋那是花莲的小高乱溪、台东太马里的金轮溪，水也同款涨正悬，大水甲民族冲倒，民众去山区或者是海边溪边一定要注意，因为若落大雨，溪水涨起来就真危险。
自这个2月开始的西南气流造成落大雨，总共这2波降雨的高峰，逐天拢有毫毫以上的等级。在这2波高峰上大的24点真久累计降雨量，是伫高雄的桃园区小关山7站有到1037毫米。8月的日时，西南气流虽然会减弱，但过雨游玩时落一个停一个。在苗栗以南地区还是一个断断续续有一些阵雨或是雷雨的天气，而在北台湾的这一带，在中午过后一些热力作用的影响之下，也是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午后雷阵雨发展。所以像是在大台北地区还有周边的山区，也要留意午后可能会出现一些大雷雨的情形。那在后续呢，其实西南气流所带来的这种降雨会逐渐的减弱。气象署讲，8月暗时开始，太平洋高压就会慢慢增强。8日日时，因为西南气流所带来降雨就会减少。自8、3开始，天气就会慢慢稳定，恢复到一般的热天的天气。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在台南经过丹那斯风台甲7月2日的大水后呢，真侪大其实拢有受灾。行政院是来成立分嘉南灾后复原前进指挥所，也来院长杜英泰也落南去到灾区柳营来视察灾后复原的状况。现那片放在涂骹，被用来修受损的厝。台南前后经过丹那斯风台甲0718大水后，真侪民众甲远甲即马也未恢复。除了大水后经济因素，佫较侪是因为欠工。你这有钱开无路啦，我这钱甲摆大路讲你来甲倒南来啦，无人拢2个月后啊啦。行政院长杜英泰详细听简报，欠工后嘉南灾区出现修理诈骗。行政院7月30日分嘉南灾后复原前进指挥所了后，先甲台南市府分工阵容，加上配合灾区建筑修理，已经400多户咧接触。杜英泰测试也入南灾区柳营顺势。我是期待我们这个前进指挥所能够更广泛的来透过这样的方式跟各地进行更多的媒合。那也要求前进指挥所其他的各部会在认养的过程当中，一定要加速他们来投入。厝顶看布棚1万户空棚一落雨，加固全浸水，灾区受创严重。中乡地方都咧合作配合修理，佮提出厝顶甲外壁损坏等补助。0708大水后也来立即，但它小风台灾后复原特别条例适用范围。能够让后续包括0728以及接下来的这个豪大雨所造成的损害，民众他们在家园复旧复建以及卫助方面得到一个法源的依据。委特表示，下盘点已经废校的校舍安置，厝受损严重的灾民，南部地区因为连续风台甲大水后受灾，灾民希望莫阁落雨，欢迎安心整理恢复家园。记者综合报道。桃园中壢的宽东商场昨暗发生火灾，是250平方公尺全部安尼烧了了。消防局初步排除是人头放火，也那这详细财损甲导火原因是要阁需要调查。另外，这警察局会来表示讲，后手呢是辅导业者来转型甲恢复营业。防守线围内火调人员当咧现场调查中壢区宽东商场导火原因，加速桶也先行搬出调查，防止意外个发生。有一寡已经拢互分甲乌麻麻，透早也有未少摊相关来关心损失，也毋过无法度进入火灾现场，因此希望会当赶紧修复，互商场重新开业。还好啦，是鸡肉摊啦，里面有一些肉啦，是先让它，可是现在也不能进去啊。目前封锁，我不能进去，所以没办法评估我的损失。消防队他还有在破他的土门吧，要给那个火调科人还要在那边检查破点在哪里的。这场火灾就发生伫星3暗晚10点，火烧甲真美，好佳在伫2点钟左右就互拍花。商场大约有250平方公尺，大约有50个摊位甲民生用品烧起来。消防局火调科吊挂监视器，这个市场导火前后无人出入，初步排除认为放火，详细财损甲导火原因也有待赔偿。我们第一时间也通知了所有辖管市场呢，应该注意消防用火等公共安全事项。那后续呢，我们也会积极辅导他们恢复营业。已经去20多年的宽东商场，因为火灾严重毁损，警察局表示第一时间就通知管辖市场要注意消防用火等公共安全事项，后手也会积极辅导业者转型甲恢复营业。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台北捷运北门站呢，昨有旅客坐电梯，结果这电梯落楼煞熊降了真紧，互人是惊一条。加在这人是无要紧。原来台北捷运是回应讲，这是因为台电送电有过氧气，才会发生这件意外。台电表示讲，这电压确实是有异常，详细原因要着厘清。电梯拢是人总换到无共站，互民众坐捷运方便，四个坐车缩短时间。对老人、有心的年人、行动无方便的人，电梯尤其重要。正确是有旅客坐电梯惊到要死。电梯里面只有我一个人，然后就很像大怒神，就是瞬间往下掉。我现在搭电梯应该是说我不会一个人的时候进去，对，因为有一点害怕。出台坐电梯伫北捷北门站，旅客林小姐讲，车衫早起11点外坐电梯，雄雄传来爆炸声音，坐来一时仔就落落去，一度徛伫中央，手尾也拢是粉尘，赶紧去紧叫电铃来反应，电梯才开始慢慢来下降。我是没有碰过，那他们这边是常常维修电梯，很多东西都是等到发生状况的时候才要去做，它平常应该要做的。遇到电梯急速下降，旅客有惊无险，无因此受伤。不过北捷电梯出包，并且是维修检查是不是落实，也引发注意。经过北捷公司调查，指出这个专案造成事故主要原因，出自台电供电不正常。台电端电压瞬间压降，期间捷运北门站一部电梯抖动停顿。至于黑色粉末，是电梯震动风扇上基层由出风口吹出。特高压的线确实有电压的一些这个变动，但是它是没有停电的，但是电压的变动有可能会影响到我们末端的这个用户设定的比较敏感，就有可能会造成他们的设备去做影响。台电证实电压一度出现变动，不过详细原因也伫调查。北捷也补充说明，旅客讲的爆炸声来自电梯自主安全保护机构动作所产生的动车声音，不是爆炸。准电梯的设备已经恢复正常使用。记者综合报道。休落期间，这宜兰的东莞这是有水上活动，也毋过呢，煞互人发现讲，这水面是有人偷放屎，甚至佮等一寡卫生用品等等。虽然讲这工作人员是有水甲好起来，也毋过外界即马是正烦恼这水质的问题。县政府表示讲，其实因6点钟拢有检测，也若园区内底呢，嘛有2、4点钟过滤的设备，请民众着爱放心。宜兰国际动环节已经30周年，主要互大家来耍水，是当年许热真受欢迎的活动。不过，未少游客最近伫咧水池内底，发现有民众乌白伫咧水里放屎石，甚至发现卫生棉条，互民众烦恼水质的问题。如果真的大便就是水质，当然不好啊。可能会上网留言，是给一些爸妈比较需要注意。是，对，我会担心小朋友的健康吗？会立刻带他起来。动环节水质请在乎外界检视。2011年，都捌去互民众检举，讲水的大肠杆菌数量超标。2022年，嘛互指控水质 pH 值干那1.6，苏当时政府有提检验报告出来驳回。动环节现场每1点钟拢有人员去耍水的水池啊，随机取水的样本，嘛随时拢有派人提网啊去清理。园区嘛有设置4点钟的监控、甲过滤的系统。同时，我们在现场，在园区里面也有这个水质的一个监控系统。好，那这个系统是24小时持续在过滤当中。官府表示，大家开门进前，水池啊拢会先洗过，相关监控水质的数值拢会公告伫园区内底，数据包括水的温度、酸度、甲大肠杆菌的数量等等，一定会确保水质符合安全的标准。若乌白伫水底放屎石的行为，目前无相关的罚则，敢来当请民众发挥公德心。记者综合报道。环境的议题来关心的是，这新竹市第68快速道路桥骹呢是挖到大量的废弃物。除了这营建废弃物以外，也阁有要挖20当前总统选举相关的这广告的机啊。即马环保局已经通报水利署来会勘，赶紧把这物件甲变好掉，也来调查废弃物的来源。阿门头、钢筋，也阁有塑胶等等的建筑废弃物。上含的是今年有2000年总统选举时的广告机啊。这拢是伫咧新竹市头前溪桥骹挖出来废弃物。当地议员表示，过去头前溪就捌互人偷倒废弃物，即马阁互人挖出遮尔侪粪扫，恐惊早就造成水源污染，要求市府甲工程单位爱赶紧处理。那么大块的一个营建废弃物，既然会在这个东区的现场来挖掘的时候发现这个是相当离谱的事情。这个要求市政府环保局一定要严格的管控。那也要求这个设计建造单位在施工的过程当中，
一定要把这些废弃物一定要清理干净。头前溪对新竹民众来讲是真重要的用水来源，康美局接到通知了，唔敢大意，除了暂停工程以外，也赶紧通知水利署相关管理单位到现场会勘，要来厘清废弃物来源。开挖土层下方发现大量的废弃物，其中包含营建废弃物、塑胶、家具、轮胎、木材。为了维护环境品质，并且确保工程的顺利进行，将依据现场的市政，持续的追查违规行为人，并且会积极的督促土地管理单位进行环境复原工作，彻底清除该处废弃物。康美局指出，后续除了会依照现场实证追查违规偷盗来源以外，还会进行环境复原作业，将废弃物彻底移除清去了后，再继续进行相关的工程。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消息的部分，咱要先来关心的是，这哈马斯呢最近有来发布一段影片，内底是看到两个人质消散落吧，甚至佮家己咧乌因的墓处。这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除了谴责以外，也强调一定要来消灭哈马斯。要毋过哈马斯煞讲，除非这巴勒斯坦建国，若无因是被解除武装的战斗。对哈马斯放出影片内面看到。一位以色列人质伫咧纸顶楼写，即天是7月27，已经几落天无食物件，而且拢无水通啉。即个人质叫 David， 也个摕沙条伫咧磅空内面学，讲是咧替家己学梦。ירזה יותר וחלש יותר. מבחינתי זה נראה שאני בדרך למוות שלי. חובר לעצמי את הקבר שבו אני אולי אשכב. 另外一个德国甲以色列相中讲一个人质对着镜头讲无水无食的已经强要死亡，因两个人看起来拢三比八，面色正歹，引起以色列民众上街头示威，希望各界随达成停火甲释放人质的协议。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除了谴责，也佫强调消灭哈马斯的决心。באמצעות תעמולת הזוועה השקרית שהוא מפיץ בעולם, אבל אנחנו לא נשבר. אני מתמלא בנחישות עוד יותר חזקה. לשחרר את בנינו החטופים, לחסל את החמאס, להבטיח שעזה לא תהווה יותר איום על מדינת ישראל. 不过，以下停火谈判怎么停来？哈马斯吹理讲，除非建立以耶路撒冷为首都、有完全主权的独立巴勒斯坦国，那无违反其因武装抵抗的权利。这个以色列的要求相违背，看出双方意见差正多。虽然落雨，欧洲雪地过亚路，依然有几落万人上街头示威，警方估计参加人有9万多人，因夜标语画口号，希望为保受战争吞噬的加沙实现和平，并且运送救援物资。画面顶头穿西装甲红领带，就是维基改变的创办人亚桑杰，伊行伫队伍的上头前排小厅。欧洲总理艾班尼斯北讲支持两国方案，并且讲以色列故作犯罪甲杀害平民的行为，无用准辩解或者是忽视。不过伊到即马是也无承认巴勒斯坦国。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辑。另外来看，这以色列极右派的国家安全部长班吉维尔是去到耶路撒冷的这清真寺来祈祷，这款行为等于是直接来打着红线，调工咧挑战以色列甲穆斯林国家这几冬来的所维持的关系。小型犹太人组织圣殿山管理局所发的这段影片，看到以色列极右派国家安全部长班吉维尔带一群人伫咧艾格萨清真寺的医区内面行叮当，敢若也伫咧将祈祷，希望和哈马斯领走的人质会当被放出，并且拍败哈马斯，但是无法度确定影片是真假假。שלטוני הזוועה של החמאס באים על רקע דבר אחד, הניסיון שלהם ליצור לחץ על מדינת ישראל, ואני אומר דווקא מכאן, מהר הבית. המקום בו הוכחנו שאפשר לעשות ריבונות ומשילות. דווקא מכאן צריך להעביר מסר ולדאוג שכבר היום כובשים את כל רצועת עזה, מכריזים ריבונות בכל רצועת עזה, מורידים כל חמאסניק ומעודדים הגירה. 包括约旦、土耳其加沙特阿拉伯等几落个穆斯林国家，拢谴责班吉维尔这种霸人的行为。约旦外长强调，以色列对神圣的艾格萨清真寺并无主权，并且警告迄寡一直针对耶路撒冷的伊斯兰教加基督教圣地霸人，抑个非法的违规行为，可能会遭受后果。班吉维尔经伫咧犹太节日圣殿被毁日来到艾格萨清真寺，犹太人一般伫即天拢会禁
实来哀悼几多世纪进前，伫咧遮被摧毁的两座古老的犹太圣殿。爱格萨清真寺是中东正敏感的圣地，即马是由约旦的伊斯兰宗教慈善基金会负责管理。照以色列甲约旦之间行几多年的协议，犹太人甲其他非穆斯林应该伫特定时间内面离开这座清真寺的院区内面，因过袂使伫咧内面祈祷，或者是展示宗教的符号。基金会讲，包括班吉维尔在内的另外1250个人伫内面祈祷、发声、跳舞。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乌克兰发生军事采购的弊案，这是有国会议员、地方官员，甚至是国民警卫队，伫咧买这军事装备的过程当中来抽30%的口米箱，目前已经有4个人互抓起来。另外，这美国总统川普要要求印度卖甲罗西亚来买石油，也毋过印度油源是有甲买，这等于是帮助罗西亚去拍乌克兰。乌克兰反贪腐机构表示，发现一项重大贪腐案，案件牵涉用警员介绍买军用无人机甲电子干扰系统，针对上有现任国会议员、地方官员、甲国民警卫队成員，受合約金額30%的комисіон. FPV абсолютно аморальні. Має бути повна та справедлива відповідальність за це. 这案件爆出来时机点特别敏感，因为乌克兰国会伫案发前2日通过立法，开放2大反贪机构，也就是国家属贪局、甲属贪专职检察署的独立调查权限。原因是因为总统泽连斯基进前因为清除罗西亚影响推动这项法案，将2个机构放伫个总检察长控制之下，不过被认为是反贪倒退路，引起国内大规模抗议。泽连斯基伫压力之下撤回权限，最后伫国会通过。目前2个议员一直冲突，美国总统川普想要调解，伊的副部长米勒指控印度买罗西亚石油就是资助罗西亚对乌克兰的战争。People will be shocked to learn that India is basically tied with China in purchasing Russian oil. That's an astonishing fact. India portrays itself as being one of our closest friends in the world, but they don't accept our products. 米勒指出，川普政府甲印度关系一直真好，不过若印度继续支持罗西亚，美方只好采取更加强的外交手段来解决这个问题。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佮当来关心咱国内这国民党立委来推动修法，希望讲女性的产假会当对即马8个礼拜延长到12礼拜。虽然讲是有一寡妈妈认同，也毋过呢，土药联盟却认为讲，若准这产假是强制性，安尼等于是抢人女性的工作选择权，对女性来讲，真的是有无好的效果。即马大家囡仔愈生愈少，为着要鼓励大家生囡仔，减轻职场妈妈的压力，几多位国民党立委提案修法，甲即马劳基法规定的8礼拜产假延长到12礼拜，甚至是14礼拜，提供更加优先的请囡仔的环境。很赞同啊，这是福利啊，但我觉得梦想比较美丽。女性很辛苦，对，那如果你不让她长期这样子休息的话，我觉得身体会负荷不了。延长产假有真侪妈妈赞成，不过也有无同的声音。土药联盟就讲，安尼新修法其实是误解国际趋势，因为真侪国家的产假虽然时间真长，不过毋是强制拢爱休了，等到伫台湾可能会变做一定要完全休了，等到限缩女性的选择权。会让女性在家孤立育儿的时间从2个月延长到3个月，片面延长这样子的产假，雇主会觉得更不爽，这是慷雇主之慨。那就会间接的或是直接的导致雇主对女性的敌意。这边建议立委应该要先监督政府就是弹性育婴假的，就是修法和设计。土药联盟讲，像西班牙16礼拜产假，其實是6禮拜產假，國家10禮拜單成育嬰假。因為安尼是，這是即馬台灣上欠缺的育兒優先制度，希望伫咧保障女性就業的時陣，也應該讓男性承擔一定的照顧責任。但是勞動部去年捌估計，產假若延長4禮拜，等於是增加1個月薪水，企業一年將會增加差不多29億的成本。所以各方面也該做通盤檢討考慮。記者綜合報道。疫情過了，即馬這出國的旅客是愈來愈濟啊！今年這擾亂呢有加受853萬人次，這可能會當創下新的紀錄。也毋過，桃園市產業總工會所認為講，這機場員工的壓力有變較大，所以希望這政府會當比較上港服務費來推動機場基層員工的福利。
报道回台拢是人，指控指数全年超过1684万人次出国，已经恢复到疫情进前98%水准。今年向外出国人次更较可能创历史新高。桃园市产业总工会指出，机场第一线员工工作量一直欠悬，按过薪水甲福利无明显提悬。呼吁交通部应比较咱原来香港服务费收取保管甲运用办法，由总业提拨，高劳动部分向提悬港口相关工会尽力服务品质。为什么我们的国家，我们的交通部不能够规划，让机场营收的部分盈利1%也好，1/1000也好，部分盈利我们来研议有没有可能提拨一些金额，我们来确切的落实照顾机场的从业人员。工会也指出，交通部应该检视各大国际航空与卡子公司的薪水福利，避免故意对薪水干来用各种津贴来执行薪水，造成年终奖金，不如集团讲的遐尼好。甚至做了10几20年，他在这个职位薪上面，他还是一直等最低薪的职等上来退休。劳动权益还有辛劳啊，我们都是非常重视的。交通部这边我们会转请相关单位来研议托予处理。航空培训机构指出，疫情了，各个机场面临部长旅客拢在欠人，要来台湾找人。台湾若无提悬待遇，可能会面临未来人才外流。24小时上班的工作呢，其实很不容易，所以呢，能够不管是薪资上面，我认为呢，这个工作的环境友善的提升，其实也是对于求职者或者是对于这个上班的就业者很重要的一个环节。业者分析，除了提悬薪水，因为机场常常伫郊区难提供交通补助，也是时代福利，也对员工有实际帮助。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即马呢，这西南风是有较弱，也若中南部这雨嘛有落较离。也毋过气象署是表示讲，这苗栗以南也是有短暂阵雨，也是雷公雨。高雄、屏东山区也是这离岛的金门甲澎湖，嘛有机会来出现大水雨，所以参民众都爱加加注意啊。今天在南部地区，特别是在高屏的山区，还是有机会出现豪雨的一个状况。不过南部的其他地方，金门跟澎湖也要留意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所以这些地方的朋友外出一定要多留意天气上的变化哦。气象署表示讲，明仔载中南部甲金门呢，也是有局部性的大雨，就一直到拜三这雨势才会转好。北部在各区山区呢，过道嘛是爱注意这雷公雨的情形。另外，因为即马呢，这西南风有较减弱，太平洋高气压有变强，气象署今仔日中昼已经解除西南气流大雨的警报。再来看中部地区呢，连续几来天落大雨，嘛是共款传出灾情。伫个彰化、园林、甲云园呢，这山区拢有土石崩落，加在当地居民拢已经先撤离去啊。也若这台中大坑的风景区呢，14条步道嘛，因为这落雨土马松软，所以市政府公告全线拢甲封起来，呼吁民众唔通入去。怪手拔吊索啊，甲5户受灾居民的奥多摆为放弃的所在吊出去外口会当通行。中部雨就无休困，彰化园林乌水巷车山发生车路放弃，山坡顶悬一个正新护林头前的边坡是规片拢出去，而且放弃的所在边仔都是建筑物。公所已经安排细黄的厝主一口罩3个人去社区活动中心安置，后续会做临时的动土设施。他之前就好好的啊，也不知道啊，为什么突然间整个都崩塌了？人为安全考量，所以先撤离。那因为陆续雨还在下哈，这个边坡可能暂时还不能动，哦，以维持它的稳定性。那后置我们会用太空包先把它挡起来，然后加覆盖那个帆布。迄若分园大中路这间民家厝，初一厝头前的车路放弃，而且连日落大雨，边仔大路的必顺是搁较深，崩落的范围嘛扩大。住户已经先撤离，村长真烦恼，搁走来巡，希望官府赶紧抢修。因为来，伊这囝仔内底拢掏空去啊嘛。伊即摆迄边的厝，你也看迄边厝，家迄边拢掏空啊，迄边厝干，足危险的啦。防范。看相关单位安那先来做紧急处理啊。系啊。啊，这民众搁先搁倒来遮嘛？无。台中大溪风景区14条步道，因为落大水后出现真侪大的灾情，市府7月31公告全线封起来。不过有民众要是硬走入去，有的是看到封锁线就洗翻头。自由运动到就好了，反正也是来这边走走路、散散步这样子。但是不能再进去。嘿，对，可能要再走到里面去，可能会有一些困难的样子吧。公告将大坑14条步道全线封闭，欲请市民近期暂勿前往大坑山区登山活动，
以确保人身安全。台中市管理局强调讲，修复步道牵涉几个机关，抢通甲中建需要时间，最近唔通去爬山，因为灾害并唔是伫风台天发生的，民众人硬走入去并无法则，会派人加强巡视甲劝导，呼吁民众都要遵守管制措施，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另外来看这台糖的石鼓溪铁桥呢，最近嘛是因为这落大雨，所以地基流起。即摆为着要维护这民众的安全，已经禁止通行。也那云林县政府的这个文管处是表示讲，其实这条石鼓溪的铁桥呢，是民国95年来订立做历史建筑，在1805年的时阵完变成做这休闲甲观光的使用用途。后手呢会甲这设计的单位来讨论抢修的方案。连日落雨，地势溪水涨起来，造成台糖石鼓溪铁桥的桥墩、土坝亚坑嘛刷位，基座规个看现，就连铁桥的铁基路嘛变形。为了依护民众的安全，目前先封起来，禁止通行。都算因了也去大拿上班的人啊，因为纵贯路无咋行，都是行对焦来。桥墩的基础它都已经裸露出来，然后甚至有一点位移，所以呢，确实非常的危险。所以我们在第一时间已经封桥，来协调哈，做一个看用什么方法可以来改善。物管处表示，石鼓溪铁桥因过是运输造成的原料，这条铁桥下过云林甲嘉义甲界石鼓溪，有100公尺长。民国95年订立做云林县历史建筑，105年完成修复，未来会赶紧讨论抢修的方案。另外，拿来往北顶主要的车路，嘛因为这几天落大雨，全闭开。这整个夏季危险性很高，这村民100多户在走。那个水路已经改变了，会造成我们原有的我们的地质条件没办法因应，造成下边坡度滑动。云林县府表示，最近连续几日拢落雨，造成这条路基拢流失，目前已经赶紧封起来，估计受到影响的人数有300-400人。这2天会先用边坡的钢棒来保护，按算3天内完成紧急抢通，恢复单向通车。记者综合报道。在7月期间呢，风台佮加大水雨，互台南佮高雄真侪所在，这电信佮网络拢未通。这立法院是来针对风灾过了抢修的机制来质询。中华电信表示讲，已经加派卡手来抢修，也毋过因为这大雨落几啊天，预计上紧也要8月15才通完全修复。但那是风台7月初罕见的为家己定立，造成中南部受灾严重，加上最近南部大雨不停，造成包括台南、高雄等地有望有住户电信断线。另外一切是针对风灾了后的断线抢修机制，正向专案报告甲质询，立委直接问中华电信抢修量敢是有够？现在还有中华电信的用户市话跟我们的这个手机还有用户无法使用嘛？一天现在修复能量大概是300到500哈，从台南跟嘉义这部分，那我们一起本来8月6号全部就修完了哈，那最近这个雨又来了哈，可能我们会再依照这个户数来讲，可能会到8月15到20左右，看天气的状况哈。因为天灾造成断线，导致行动机的车全部出动也是有时间。立委要求数位部甲 NCC 讨论，敢是这个期间开放漫游使用，各由政府来出经费。通讯车这3个临时的处置的方式之外，漫游可不可行？我上礼拜也跟内政部刘部长有联系过了，我们明天就会找内政部跟数位部来开会来协调研商。在动员时期，那个电信管理法里面有规定，就是这些费用衍生的费用必须由国家来负担。中华电信提醒，专门使用漫游会造成另外一种通信塞车的可能性。2个交流道坏掉。现在把要上2个交流道的车，通通调到另外一个好的交流道，要避免一个问题，就是也把好的交流道给塞爆。数位部强调，这摆风灾造成大规模停电，使基地台无法度运作，会协同 NCC 甲业者，伫重要地点建立有耐15级强风，甲有72点钟备源电力的高控制基地台，做好风灾准备。公司新闻采访报道。顶个月初，这丹那市风台期间的龙水寺、台东分寺这残垣的爆花去互冲害去，目前是也未修复。也毋过，这台东分寺表示讲呢，即马避南溪呢，这溪水有渐渐提起，预计着要3天至5天，才会重新来蹲土来修复。
即马是一期稻仔捕田期，毋过灌田水沟啊无水，农民等袂赴，只好利用大海雨水种地捕田，毋过也烦恼若雨停，灌田水未入来，无法度维持稻仔成长。农水署大东分署表示，因为避难溪沿线灌田水圳进水口引水爆发，整个月连续冲线，较即马溪水才消退，会赶紧恢复降水。我会把它锁起来，让它全部有水啊。因为有些部分那个河床有淤积，有淤积比较高的情况之下，我们这次进展的那个取水期程会进速会加快。因为大东地区若拄着大雨，就无灌田水通用，有农民提出去固定结构进水补换要求。农水署咧甲地北河川分署讨论，不过生态保育人士认为，下保区固定式结构会影响溪流环境生态。我们是建议要审慎评估哦，因为整个卑南溪的流况是蛮特殊的哈。它如果没有调节性，其实这样溪流的断流的情况，导致于生态浩劫的状况可能会加剧哦。农水署大东分署表示，卑南溪水头关山大圳爆发已经咧抢修，这几日也赶紧抢修其他地区爆发，按算3到5日恢复供水，予农民使用。记者综合报道。即马8月23，还有另外一波罢免投票，这南投罢免立委马文君的志工团呢，是来指控讲，伫投票进前有地方要来办村民大会，拍算要分一寡反罢的宣传品，而且呢，因是要求乡亲都爱早囡仔来等。另外，这发起罢免的团体，因是讲呢，有志工的据点的哪像互人来泼硫酸，这是危害到志工的安全。啊，那南投县政府是回应讲，即马警方已经介入调查。今天我们看南投罢免马文君志工团8月开记者会，指控国姓乡南港村8月10日要开全民大会，拍算配合反罢免宣传，佮要求全民爱早囡仔。另外发起罢免的志工据点嘛，哪像互人泼硫酸，罢免团体呼吁政府甲检警爱介入调查。要携带印章的部分，我们就是很合理的可以去怀疑说，已经违反了所谓的行政中立，因为他们在开会的通知单还会有减负的一个就是反罢免的一些小物的这个部分，有被不明人士泼洒疑似酸性物质，导致地面腐蚀。针对罢免团体一期全民大会要求全民早婴仔，南投县政府民政处回应讲，全里民大会是由乡镇公所负责办理，签到会当签名或者是带婴仔。另外，根据罢免团体怀疑志工据点互人泼硫酸，警方已经去现场采证调查。签到的部分，这也是公所依据这个相关的规定哦，就是可以签名或盖章。不会写字的人就用印章这样啦。嘿啊，然后他有跟那个反罢免的文宣有一起夹带这样子啦。没有啊。第一时间已立即派员至现场采证调查，并全面调阅地点周遭监视器画面。8月23日有一波罢免投票，罢免投票日愈来愈晚。南投罢免立委马文君的志工团呼吁中央政府甲社会各界关注地方民主现况，维护宪法保障的民主甲罢免权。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这8月23除了罢免以外呢，屏东核三厂中溪公投案嘛要同款来举行，这互在地居民甲学者是真无法度来接受。认为讲这台湾真无简单，才总算进入非核家园，但停放无到4个月的时间，这那边也立委就随便来举办公投，批评安尼做，就是互台湾能源政策是愈行愈退步。核三公投不同意。反对屏东核三厂重新启动的团体8日伫立法院召开记者会，因讲屏东核三厂伫咧9月18才正式除役，台湾总算进入非核家园。不过，若被立委说提出来要重新启动核三厂，搁伫8月23举办中溪核三厂的公投，引起学者和在地居民不满。在核三2号机5月除役之后，全部都已经停机的状况，已经比较安全了。可是很不幸的，在今年的8月23号即将举办核三重启公投，那对我们国家能不能继续维持一个相对安全的非核状况，就有一些变数。伫核三厂服务超过30年的精电厂技术员李桂林，规身躯无力，连讲话目睭嘛刻刻。伊讲长期伫辐射区做工课，得到2个癌症，分别是血癌和皮炎癌。经过医生的鉴定，破病可能和核能真正有关系。我的血小板剩下3万多。然后后来我到荣总血液科去检验了很多次，到最后证明他的学名叫做
次发性血小板减少症。2011年福岛核灾事故，那大家都很关心嘛，哈。那从研究的结果看出来，小朋友他的甲状腺癌它有显著的增加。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在2011年日本发生福岛事故了后，日本囡仔得到大红龟癌的比率明显提悬，特别是女性的儿童风险超过70%。民团呼吁民众8月23公投投无同意，唔通互台湾的人权政策倒退路。记者陈选林旭凯台北报道。内政部有查出全台湾有5个村里长是有中国的身份，其中呢，这花莲县富里乡学田村长郑万华已经互乡公所加以解职，这嘛是全台湾头一个。因那郑万华是表示讲，伊会提起诉愿，目前只通交予法院来裁决。在这个前党人红菜身躯边，伫万华律师证书正激动。伊讲，伊过来台湾已经28天，早就是台湾的居民，所以因为伊无放弃中国国籍被解职，讲这种要求根本是要改掉。因为你一旦开了，就表示你承认台湾是独立的了。谁会给你开这个东西啊？如果他今天我这个搞成了，就表示陆配以后都不能参政了。郑万华1997年自中国四川来到台湾，17年前摕到台湾的身份证。2002年第一遍参选学田村村长，并且当选。在地乡亲对伊的评价拢袂歹，伊被体质大也真唔甘。台风的时候，有时候我看他4、5点就出去巡视啊然后我觉得他做得蛮不错的。副理乡长讲，内政部自去年10月就开始内文，要求用国籍法办理解职的代志。因故依照台湾地区甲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即马台湾甲中国是两华，并不是两国，所以郑万华无法度放弃中国籍的身份，中国也无可能开证明，所以希望甲这边解职的代志用诉愿甲行政诉讼和法官来认定。村长啊，毕竟也是这个村民啊，一票一票投出来的，并不是国家赋给他的一个职务，所以行政机关剥夺了他的身份权啊、名誉权啊、生存财产权啊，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啊，所以我们处理上非常的一个慎重。内政部发新闻稿表示，国籍法有明文规定，民选公职应该伫咧就职进前就办理放弃中华民国以外国籍，并且伫咧就职的1年内完成放弃，并且提出证明资料。若无将会被解职，若不服会当提诉愿。伫即马全台湾总共有5位村里长有中国籍的身份，新北市2位，台北市1位，桃园1位，是不是会拄到同款的情形？各市府单位正伫咧研究。记者综合报道。这好戏出嘛，就要有优秀的演员来扮。公司台语台对今年5月开始来办表演班，栽培愈侪优秀的台语演员。真假，烧金对恁来讲，敢若真简单。我的头一摆烧金，到大也袂发生呢。烧金是一种礼貌，毋是美国人拢真假，是恁想保守啊。对同配的过程关心朋友的生活，这是舞台剧收配快乐。舞台中12位表演者拢是台语台表演班的学员，有的人已经有演出经验，嘛有因为兴表演转导来的。有学员讲，用台语学表演的时，才发现感情表现颠倒有法度戏愈深，嘛有学员希望未来台语演员的戏路通愈来愈快。用台语的时阵，我就是最有感觉的。较高考较高好啦，较高好较高笑，就是比华语搁较有感觉。以后无可能拢一直拢做迄落幕的戏，也是其他呀。即摆有足侪无共的戏出，就会当有搁较侪无共款的演员来加入这个表演内底。台语台这几年推出真侪无共类型的戏出，亲像盐水大饭店、成功路上，也有拜6礼拜等等，反应拢真好。都是希望大众对台语的想象，莫干那限制伫咧乡土剧。不过有好的剧本嘛，就有优秀的演员。为着要培养新世代的台语演员，台语台自5月开表演班训练3个月，希望这个台语演员未来通伫咧影视市场顶进发展。咱应该要有更较多以台语为主的剧本。伫咧表演世界内面，你爱先介意你家己，你爱先知影你家己好伫咧倒位，好伫咧什么所在。台语台表演班然后过来嘛，伫高雄开课，打算9月会当开始报名，11月开学。希望透过培训台语演员，伫咧台湾各地点子，拍破华语主流的影视版图。记者卢尚如、郑春友台北报道。
根据调查，这去年来到台湾外国游客呢，差不多785万人次，这消费是比疫情之前较减30.4%，或者是讲，即卖旅客呢注重这旅游的体验，较赢咧买物件。这位贵人坐甲拢满满，一早起真侪人就要来食烧饼加豆奶，真侪观光客来台湾上爱买食的。Bite for breakfast this morning. We got the rice bowl. Very nice, very nice. But Taiwanese food is very nice. 通常都是吃的多，对啊，因为台湾很多吃的，外国都买不到的。大概买个什么凤梨酥吗？凤梨酥。还有这个太阳饼。观光署公布2024年在台湾旅客消费调查，去年超过785万人次，观光支出总共100.28亿美金，换算台票3220亿，也是比疫情之前减30%。平均一个人一天的消费比疫情之前也减6.68%。新南向的18个国家消费占比要到3.6%。观光产业联盟分析，疫情之前中国客购买力较强，疫情了团客无恢复，是消费金额降低原因之一。今年台票国升，观光客消费更加低。其他的市场的旅客，他们比较不是那么喜欢购物而且就是说，这个整个疫情后的这个转变，变成是自由行的客人比这个团体旅游的客人来的变多那自由行的客人，他们就是喜欢体验。台湾本身在一般的，包括像这个纪念品，或者是我们整体的这些饮食啦、住宿等等，品质提升也会让这个国际消费者愿意多花钱在台湾。观光学者讲，疫情过了，旅客较注重观光体验，消费电动是排第2，这是全世界的趋势。建议在提升咱国的观光市场品质，送一寡有在地特色的体验行程，一个纪念商品，才能增加游客购买力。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这台北建国花市呢，推广减用塑胶的活动，鼓励民众会当家己来炸环保袋啊。因为环境部卖摆搭，准备5000卡的袋啊，现场互人使用。8日下晡的台北建国假日花市，为少民众专工来买花卉实物，大部分的民众是用打商提供的用一盖塑胶袋啊，把花赶回厝。我会带一个比较大型的拖车，现场看的话，看的东西跟你预期的有时候不一样，这样子，所以有时候可能还是会利用那个卖家。来这个建国花市呢，大概一天大概3万人，那我们有派同仁来这个地方一个一个去算，大概只有1.5% 的朋友他自己会带自己的环保袋，不用塑胶袋，这个比例是真的有点低。环境部长平克明讲，有98.5%的花市消费者使用真侪用一盖的塑胶袋啊，看会出来这个减塑观念无用伫日常生活。为这样代志，8月7日开始到年底，伫遮推广减塑活动，除了家己准备环保袋啊、二手袋啊等互使用，环境部会伫遮设档，民众扫 QR code 加入会员，就会当借用循环袋。会有5000个环保袋来这个让民众看是要采买或者是要来租用。建国花市主题会229个打商，有121单加入响应。打商连线时嘛讲，家己会为厝内炸纸袋啊，互消费者使用。今天早上就卖了5、6个了，5、6个纸袋卖光了。环境部讲，拢总1年半的减塑计划，望用公私协力分阶段来推测，甲建国花市打造做亚洲也是全球的减塑示范花市。头一阶段目标就是今年底，家己准备环保袋啊的消费者，会当为1.5%提升到10%。记者采访报道。伫泰国有人是饲狮仔来当作是动物伴，这本地是合法。也毋过即马呢，这数量是愈来愈多。目前全泰国差不多有400多只，甚至有动物走私，也是安全顶顶的记录。一个主人将热情的一直甲伊的宠物锁头，不过伊饲的毋是鸟狗，是互人叫做百兽之王的狮。เลี้ยงเขาได้ เพราะเขามีความขี้เล่น ความน่ารักเหมือนสุนัขหรือแมวเลย แต่นิสัยจริงๆจะเหมือนสุนัขมากกว่า饲2只狮，一只狮虎混种的塔努瓦特，是一位 TikTok 的影音创作者。伊的内容主要是人甲狮的互动，有300万人追踪。真侪人影片看了，拢袂记狮是一种野兽。泰国是准合法饲狮定名兽，
这几年有真侪人伫咧动物园、养殖场，甚至是动物交配厅内面饲。这几年数量就增加超过3倍。影片内面的内容，互大家叫是使真温顺，所以有更较侪人饲。不过动物团体警告，怎么有真侪人流行要饲狮，不过对饲的人甲动物拢真危险。It's terrifying to imagine if laws aren't changed, what the situation is going to be in 10 years. And we have interviewed traders who have given us prices for live and dead lions and have told us that they can take them over the border. 高一相讲，虽然来买狮的人真多，不过官方这几年的法规有较严，亲像是爱事先登记，就要互政府检查饲的环境，不过一般拢无严格执行。专家讲，虽然狮有当时看起来真温顺，不过有关是几落百公斤重，有保障动物本能的野兽，若是大规模进口加饲这款野兽，无论是对动物福利、生态平衡、加公共安全，拢是真严重的问题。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辑。下晡晡的天气，做回来关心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30度到35度，中部地区是27度到32度，南部地区27度到29度，东部地区是27度到33度。那外岛地区28度到31度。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